雨刮器异响，刮不干净怎么办？首先不要着急换雨刮，先看看是不是雨刮壁出问题了，有可能是雨刮壁角度变形导致的。正常的雨刮壁跟玻璃是平行的，如果出现夹角变形，就会导致雨刮片与前挡玻璃不垂直，出现异响。那怎么办？换个雨刮壁吗？自己用工具调整一下就可以了。你拿个螺丝刀或者钳子调整雨刮壁跟玻璃平行就可以了，然后顺带看一下雨刮器连接的那个转轴有没有松动，有松动就给它拧紧。那如果调整了还是异响呢？那可能是玻璃跟雨刮条的摩擦力过大，就是前挡玻璃不干净，有树枝、飞虫或者油膜，这个时候最好给它洗干净。如果还是有异响，就要把雨刮换成新的。明白。